最近呢，从国外返台出现了呼吸道症状的民众都提高警觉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真的是虚惊一场哦。像是在昨天呢，就传出了在花莲有一位民众呢，他是曾经接触过韩国的观光客，他是一个超商的店员，就他连续发烧了3天哦，就觉得状况很不单纯，赶快到慈济医院去。紧急的慈济医院也拉起了封锁线，不过幸好证实是 A 型流感。那么今天呢，又传出了另外一个人，他是在台中有一名刚刚从杜拜洽公返国的女子，她是零售商，结果呢，她也出现了咳嗽、感冒的症状。那么幸好呢，经过检查也是呈现 MERS 的阴性反应，那么也让大家稍微暂时的松一口气。不过卫福部长蒋炳煌在下午呢，在立法院就同意说，要比照登革热，民众自主通报 MERS 的话，将会给予奖金2500块钱。不过呢，现在急诊室的医护人员大喊工作量增加了，呼吁大家啊，还是不要去韩国比较好。台湾 MERS 疫情扩散，现在也让回国民众更加警觉，一发烧就担心自己是不是被传染。台中一位27岁零售业女子，上个月底从杜拜洽公返国后咳嗽感冒，有疑似症状，紧急就医，所幸检验结果阴性，虚惊一场。类似的状况还发生在花莲。周日晚间，花莲慈济医院急诊室拉起封锁线，不让民众经过，因为一位曾接触韩国游客的超商店员发烧3天就医，直到筛检证实只是 A 型流感，才解除警报。韩国应该是有能力去控制，非必要的情况不要去医院啊等等，注意这些事情，其实也不需要过分的紧张了。在家的提醒呢。这个医院来做好这个准备，这让医护人员更加绷紧神经，尤其国内医院急诊长期拥塞，如今又要忙着筛检疑似病患，要是真的有病例出现在拥挤的急诊室内，恐怕提高感染扩散风险。其他的医护人员，尤其是这些拥挤的病人呢，会不会受到影响？虽然 MERS 筛检需要12个小时，可能增加医疗人员的负担，但为了鼓励民众掌握防疫先机，卫福部也决定提供 MERS 自主通报奖励奖金2500元，要全力防堵 MERS 入侵台湾。记者综合报道。